OK 啊，书拿出来吧，书拿出来吧哈。今天就把3G 教完就好了，应该只能把3G 教完，那真的应该教不到。虽然我印了一面，可是我觉得应该教不到。好，先翻到那个11面，翻第22，这是我们上礼拜的最后一题，11面的22 ，OK 吗？好，然后这一题哦，它可以表达很多意思哦。首先我们看第一个，再复习一下啊，这上礼拜有讲过，如果 P 在 AB 线段内，那所以叫你画图，这个是 O 点，这是 P 点，然后这个是什么 ？A 点，这是 B 点。OK， 那算出来的答案是什么 ？OP 向量会等于什么几分之几？1/4倍的什么 ？OA 加什么？3/4倍的 OB 哦。注意看这边哦，因为等一下要填这个性质。OK， 好，你看哦，PAB 3点贡献，那你会发现1/4加3/4会等于多少？1哦，好。注意看哦，等一下你看第二个情况，如果 P 在 AB 线段外的话，看这边图形，看一下啊，应该是长这样子吧？哈，如果我没记错，上礼拜有画过，然后这里是 O 点 ，OA、OB、OB 啊，算出来 OP 向量会等于几倍？7/4倍的什么 ？OA 减3/4倍的 OB。注意看，第一个重点出现了。你看哦，这个也是 PAB 3点贡献 ，OK 吗？那你会发现系数相加又等于多少？7/7加-4/3等于多少？1。那所以你看第一个结论，只要3个点贡献的话，系数相加一定会等于多少？1，要记起来，今天会常常用到。那第二个性质来看下这边，你看啊，这个情况是 P 点在 AB 线段内，所以你看它们的两个系数都会介于多少？0跟1之间。OK 啊，只要两个系数加起来等于1，然后两个系数都介于0跟1之间，那 P 点1在 AB 线段的里面 ，OK 吧？那有看今天的情况吗？它们系数相加等于1，但是你发现 P 点是在 AB 线段的外面，所以你看一定会有一个系数比1大，一个系数比0怎样小 ？OK 吗？要记起来，所以帮你们下个结论哦，只要是3点贡献的话，系数相加一定要等于1。OK 啦，这是第一个性质。第二个性质 ，P 点如果在 AB 线段内的话，那这两个系数都要介于多少？0跟1之间 ，OK 吗？那如果P 点是在 AB 线段外的话，一定有一个系数比1大，一个系数怎样？比0小，就这样子而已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我们翻回来填空格哦，翻回去第10面，然后填第2大点的空格，好吧？然后这个空格很重要哦，因为整个3之1有一大部分的题目都绕了这边是什么？所以来第一个哈、抄起来，第一个是 AD 向量会等于 P 倍的 AD， 然后他说 P 介于多少？0跟1之间，对吧？然后第二个就是我刚才讲的，他说哦。这个是阿尔法加贝塔等于1，然后这个是 P 等于阿尔法贝塔 OA 加贝塔贝塔 OB， 然后第三个，空格你就照我画底线的填就好了 ，OK 吗？第一个是绕图画的，哪一个？因为上面做出来，这个。对，那个 A B 把分享，那下面不要忘了。空格就这4个，好，那你们帮我填一下，很重要这4个。PC 今天好多人没有带讲义。帮我下去印一下，全部啊。然后我刚才一直看你在那边闲闲的，大家都认真抄，只有你一个人闲闲的。OK 啊，然后注意哦，你要玩那个系数相加等于1的话，
发点一定都要一样哦。等下有一题和平高中的有限题，所以帮我注明一下，出发点一定都要相同。你如果出发点没有相同的话，你就不能用这个方法做。要帮我注明哦。你要玩到什么3点贡献系数相加等于1的话，出发点一定要一样，要记起来。所以等下有一题有陷阱的，我希望你们到时候可以自己可以判断出来。OK 吗？那好的话就翻面吧。有一题我不教，算了都教好了哦。然后先打星星吧，范例27 5颗星，很重要的题目哦。然后还有陷阱哦，有陷阱哦。然后范例29也是5颗星，也是超重要，就是在考这个，就在考这个东西。然后接下来，今天最难的一题32颗星。这一题我觉得考31的同学这一题要特别注意，因为我觉得很难。然后段考考的机会不低高的话，34要给你们自己做，34我不想要给你们做哦。来，35 5颗星，这一题我也是觉得段考必考，好吧？考31的话，这种题目段考必考 ，OK 吗？好，然后37可能要给你们做，38我们就不做，我就直接点答案 ，OK 吗？好，然后应该没了 ，OK。然后我们先做那个范例26。然后你们自己观察，他说这里有一个 AQ 向量，然后会等于什么 ？AQ 向量会等于3减2分之 t， 是什么 ？AB。然后再加什么？2分之 t 减2。2分之 t 减2什么 ？AC 之1 ，OK 啊？看到这边，他说有一个向量 AQ 向量会等于这么多倍的 AB 向量加这么多倍的 AC 向量。那你会发现它的出发点都一样，帮我把这出发点圈起来吧。3个都是 A 点。那现在你看，观察一下啊。来观察一下系数哦。第一个系数是3减2分之 t， 加第二个的系数等于多少？2分之 t 减2。那你会发现这个可以砍掉，砍掉以后答案就变多少？我刚才有讲过了，只要系数相加等于1的话，那就3点共线，而且是哪3个点共线 ？Q、B、C 3点共线。3点共线有一个代号，帮我写一下。这个就是3点共线的意思 ，OK 吗？所以第一小题你注意看，第一小题要问我什么 ？Q 点的轨迹是什么？那我就可以得到 Q 点一定会在 BC 这一条直线上，所以第一小题的答案就是这样子。那记起来啊，只要系数相加等于1的话，就一定会3点共线。那就我们这一题来看，就是 Q、B、C 3个点共线。那题目答案你就这样回答 ，Q 会在 B、C 这一条直线上。OK 啊，那第二小题再考这个哦 ，P 在 Q 点在 B、C 线段内的话，那完你2个系数都要介于多少跟多少之间？0到1之间，然后记得帮我标出来，你们自己做好。第二小题了哈，他题目跟我讲说，Q 在 BC 线段的里面，所以怎样？2个系数3减2分之 t 跟什么2分之 t 减2一定要介于0跟1之间。那你们抓一个去做，就可以算出 t 的范围，好吧？现在自己做。然后做完的同学可以做下面那一题，下面那一题我觉得答案很重要的题目哦。OK 吗？好，然后这个，类似有算出来吗？答案是什么？挑一个做就好，不用2个都做，你只要挑一个做就可以了。2个算出来答案都一模一样哦。好像有负的，如果没记错的话。有吗？小鱼肉。如果 T 在 AB 线段内的话，系数要介于0跟1之间。0跟1之间的话，那记起
系数相加等于1，所以 QBC 一定是3点共线，这是3点共线的意思 ，OK 吗 ？QHB、HC 这是3点共线的意思，所以 Q 就是在 BC 直线上。那、如果 Q 点要在 BC 线段里面的话，这2个系数都要介于0跟1之间，那挑一个去做就好了，挑一个做就好啊。有没有人算出答案？哦，我看叶子你算出来了，答案是-8跟-6之间。看起来就相对了 ，OK 吗？很简单哦，但是下面那题我觉得会考哦，然后你要观察一下数据哦，它怪怪的哦，它有一个地方怪怪的哦，所以要先把那个怪怪的地方解决，然后才能算哦，才能算出那个题的答案。不考看那个。如果 P 在 B 线段里面的话，上面的话是2个系数都要介于0跟1之间，包含的，谢谢啊。好，同学看27哦，27我刚才讲说打几个5颗星哦，额外5颗星。我觉得考3C 这一题好容易出哦，不过它很简单，我觉得很简单。哦，它就在考那个3点共线系数相加等于1，你就往那个方向去想，基本上就 OK 了。这是刚听高中的，这怎么算的？是的。哎，你们算出来是-6跟-8吗4跟6。-4跟6。没有，我是6跟10。没有，因为你前面加一个负号，忘记查了。就是他也没有过。你这个是，好像真的是6跟4。跟我2个都去算的话，就是6跟10。它是负的，你看你这里有一个。6跟10，对啊，6跟10。6跟4哎，谁-6？哇，真的。6跟4，6跟4，6跟4。这写错了哦，写错了哦，这是6跟4之间啊，答案修一下啊，用2个去算，答案都是4跟6之间 ，OK 吧？好，然后接下来做27哦，27有一个地方有陷阱，你们观察出来了吗？就练 BC 啊。啊。我要玩那个，还有看到白板，我要玩那个什么系数相加等于1的话，出发点一定要怎样？一定要一样。就你发现哪一个跟人家不一样？是后面那个 BC 跟人家不一样，所以要先把 BC 拆掉。那用减法拆掉 ，BC 向量可以拆成 O 什么减 O 什么，我们上礼拜有讲过哦。O 什么 ？OC 减 OB， 答对了哦。所以来第一步哦。好，我先抄一下题目哦，你们会做就自己做。OB 向量会等于这个哈，这个叫什么？3P 加2的 OA， 然后加什么？1减 P 的什么 BC。那第一步就是先把这个 BC 向量换成 OC 减 OB， 然后接下来就是把它全部爆开，然后最后要整理成这个形式哦，然后我可能要让你们自己做哦。把上面这个全部乘开，然后整理一下哦，整理成这个形式，会等于多少倍的 OA 加多少倍的 OC， 你们去整理一下。哦，整理把上面这个式子整理成这个式子哦，我再帮你们起个稿，而且先让你们自己做，然后考验你们自己的计算能力哦，不要太弱，这一题就拿到分哦。虽然我觉得它参考，但它很简单。OK， 然后自己算，看能不能从这个式子去把下面这个式子得到。如果算出来后，2个系数相加等于1就是答案，自己做看哦。然后数据好像还不错哦，好像是整数哦。这个也把冷气关高一点。你们等啊。25吧，先25吧。做那个真的就是这样子。而且你有吹到吗？
有多久？学到讲。这样吹到哪边？就整个。整个啊。啊。上面是吹到讲。如果比较好比较好。谢谢。有吗？有。我看那个，我已经算出来了，答案 T 等于1啊。你算看是不是答案 T 等于1，然后把这个怎样？这个移过去，移到对面来。来哦，再帮你们起个头哈。对，接下来就是把 OB 这个移到这边来，所以就变成2减 T 的 OB，OK 吧？应该没问题哈。然后等于什么？3T 加2的什么 OA 加1减 T 的什么 OC， 就变这样子。OK 吗？应该没问题吧？好，就把这个 OB 像这个减的移过来这边变加的，然后合并起来就变2减 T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把这个除过去，所以你看这里就得到了3T 加2。除以2减 t， 然后这里就1减 t 除以什么2减 t， 就变这样子 ，OK 吗？接下来，通了哈，3个点共线 ，DAC 3个点共线，所以系数相加，哪段？1，那答案就出来了 ，OK 吗？答案算出来，求分算出来是1，我的印象中也是1啊 ，OK 吗？有没有人算出来不是1的？不是啊。你们算看是不是答案是1嘛？3T 加2 OK 啊，1减 T 没错啊。对不对？1/3耶。负1/3耶。这是负3/3。负1/3。对不对？3T 加3。2T 加3的 2T 加3。3T 减的，这也是加的。开始题目操作，所以 T 是吧？负1/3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 T 算出来是负1/3。错误率。然后29你们自己看一下题目吧，也在考这个东西。29自己想一下。然后29出的还不错，而且他也是在考那个什么系数相加等于一个什么，如果在 AB 线段内的话，系数要介于0跟1之间，在考这个东西。好，第一小题除外，第一小题你稍微画个图你就知道了，好吧？第一小题除外哈，第一小题你稍微画个略图，你就知道答案是什么 ，OK 吗？那第一小题我说哈，我只教EABC 这3个，其他你要自己推啊，其他你要自己去推啊。然后第一小题我们用画图的，然后你们先把题目看一下吧，好吧？先把题目看一下。然后第一小题我说哦，他说 AP 向量哈，然后把那个3AB 减过去，所以变负3AB。来，第一小题从这里出发，那我们画个图，答案就出来了哈。那这里我假设这个是 AP 向量，然后把AP 向量是负3倍的 AB 向量，所以 P 点往哪边走 ？AP 是往这边左边，然后走几个单位？3个单位。所以 P 点就在这边，所以请问你 PAB 有没有3点共线？有，但是 P 点有没有在 AB 线段内？没有哈，所以第一小题的答案 A 是对的哦，它有3点共线，但第二小题 P 点不会在 AB 线段内，所以它是错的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你们画一下图吧。第一小题是说 B 对 AB 线段，AB 直线，它这边有加箭头，帮我注明一下，这里有箭头。它那个印的没有很好，对，两边都有箭头。
AB 直线，这个画一下，这边有箭头，这边也有箭头。它看起来它不太像，这两边都有箭头，好吧？对，没错。这是第二小题，第一小题是要箭头，第二小题没有，是 AB 线穿上，没有放一下。这个没有图片，AB 线上。来，第二小题哦。第二小题用看的就知道它答案是对的还是错的哦。来 ，OP 向量会等于2/5倍的 OA 加什么3/5倍的 OB，OK 吗？看这个问题，然后问他请问哈，系数相加有等于有没有3点贡献？有，所以第一小题就对了，OK 吗？所以第一小题的话，B 选项就对了。那接下来我们看第二小题，对不对啊？你看这两个系数都介于多少0跟1之间，所以 P 点会不会在 AB 线段内？不会啊。好，所以第二小题 B 也对啊 ，OK 吗 ？OK 好，来接下来看 C 选项。C 选项的话是12倍的什么 OP 等于什么4倍的 OA 啊？加3倍的 OB， 他问一下那个卢光宇哦。先同除12倍，所以 OP 向量就等于1/3倍的 OA 加1/4倍的 OB。来看这个问题。好，那现在来了，系数相加有没有等于？没有，所以会不会贡献？好，所以第一小题就错了。第一小题错，那第二小题就一定就错。所以 C 选项两个小题都是错的 ，OK 吗？好，那接下来猪跟一交给你们好不好？猪交给你们哦。猪，我等一下问一个同学为什么他对还是错哦？问他为什么？一的话，它是骗你的啊。一的话，你就随便画个图，答案就出来。你画在这边，不用什么解释，就画个图哦。用那个什么三角形法，然后画个图。PA 向量来随便画啊。PA 向量加 AB 向量，然后给PB 向量。然后重点是珠点，你看它珠点有没有问题？这里不用做，这不用做。不用疑惑。但是你看它第二小题是要求 P 点在 AB 线段内，所以你是要把 P 放在 B， 你这样就判断不出来，所以不要疑，不要疑，因为它是要看 P 点，所以你要把 P 点放在里面，是吧？好。可以说了吗？珠点是不是有3点？那个珠选项是不是有3点空间？但是 P 有没有在 AB 线段的里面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有一个系数比例怎样大，一个系数比例怎样小，所以它在 P 点在 AB 线段的什么外面哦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珠选项的话，第一小题是对的，第二小题是错的 ，OK 吗？好，我就不说了。然后一选项的话骗你的，跟这个完全没关系。你看这样子的话就没有3点空间。OK 吗？好，所以它两个都错。好，所以这一题出来不错。OK 吗？好，然后你看系数相加等于1，可以会贡献，对不对？那一个系数比例大，一个系数比例小，所以它不会在 AB 线段上。OK 吗？就这样，然后翻面吧，要教今天稍微难一点点的题目，这一题啊。好，那我已经画一个反例了。他说 B， OK 吗？那我举一个反例就没有了。他那个范例31我不教了啦，好不好？范例31你们自己做，我等下给答案。你们看看范例32。然后这应该是今天整堂课最难的哦，最难的一题，跟后面那一题2题都是最难的。然后31我给答案好不好？31你们自己去做，31就是玩分点公式。
而已哦。然后那个分点公式我们在那个向量的时候有讲过，就上礼拜有讲过，然后还有之前直线圆的时候有讲过哦，所以你们就自己去做吧。那范例3题的答案在这边，抄起来。你看这个就分点公式而已，没有什么了不起。然后这个是 A1 会等于4倍的 AC 减3倍的 AB， 抄起来吧。好。好吗？好啊，你们看那个范例32，很难哦，很难哦，数学史来说特别难，这种题目特别难。然后首先来 ，P 点在三角形 ABC 的里面，而且 AP 向量会等于1/5倍的 AB 加2/2倍的 AC。那现在题目要求什么？要求这一块面积占了全部面积的几分之几？自己想看怎么做。那不小心帮你们画辅助线了哦，考试不会帮你画这一条辅助线了哈。所以第一条就是把延长 AP， 然后交 BC 线段于 M 点 ，OK 吗？第一步哈，他已经帮你画好了。那因为哦，来有看到白板哦 ，APM 3点共线，所以我可以设 AM 向量跟 AP 向量它们之间一定会有一个 T 倍的关系。我看它这边第一步有问题哈。APM 3点共线，所以代表 AM 向量跟 AP 向量之间会有一个倍数关系，我就假设这个倍数关系是 T 倍关系 ，OK 吗？先看这第一步有问题。好，3点共线的性质哈，然后接下来把这个数据套进去，好，把这个 AP 向量这个数据套进来，所以你看到就变这样子，好 ，AM 向量会等于，顺便把那个 T 倍乘进去，1/5的 AP。加2/2T 的什么 AC， 来先看这个问题，跳一步哦。OK 吗？第一步先假设 AM 向量是 T 倍的 AB 向量 ，OK 吗？因为它们是3点共线，所以它们之间这2个向量之间会存在一个 T 倍的关系，一个倍数关系。然后接下来把题目这个数据套进来。然后把这个 T 乘进去，所以就变5/T 倍的 AB 加2/2T 的 AC，OK 吗？然后接下来就观察一下数据哦。OK 啊，问一下那个女生，好，出发点都一样，都是 A 点。那现在你帮我观察一下 M、B、C 这3个点会怎样？所以这2个系数相加会等于多少？1，就这样子哦。来，接下来就因为 M、B、C 3点共线，所以系数相加5/T 加2/2T 会等于1，所以 T 算出来就是5/3。先看这个问题。好吗？然后接下来把 T 等于5/3带进来上面这2个式子，然后一个就可以知道它们的比例哦。第一个我问那个叶子宇哦，第一个带回来，所以 AM 向量是5/3倍的 AP 向量，所以来叶子宇可以回答哦。所以请问你，这个向量是这个向量的5/3倍，所以这一段比这一段几比几？5比
3，所以这一段比这一段。哦，3比2。3比2，来看下白板，快点好。AM 向量是5/3倍的 AP 向量，所以这个向量是这个向量的5/3倍的话，代表这个比这个是5:3，那所以这一段比这一段就是3比2。OK 啊？你看这个问题。OK 啊，好，然后接下来一样，把 T 等于5/3带进来下面这个式子，然后是玩分点公式哦，上礼拜讲的哦。AM 向量会等于5/3带回去，所以就变1/3倍的 AB， 好，然后加2/3倍的 AC， 然后这个问那个黄安迪哈，然后由分点公式哦哈。我就可以得到 BM 比上 CM 是几比几？上礼拜有讲哦，1/3的 AB 加2/3的1比2，2比1。2比1哦，注意哦，1乘以 AB 哦，所以这一段一定要是1哦，1乘以 AB， 然后2乘以 AC 的话，所以这里2乘以 AC， 所以要2比1哦 ，OK 啊，所以写一下2比1。然后答案出来了哦。好了，看下白板。这一段比这一段是3比2，所以这一块面积，我如果假设这一块面积是3的话，下面这一块面积就是多少？2，OK 吧？然后，所以左边这一块面积就是多少？5。啊，2比1，所以左边这里是5的话，右边这一块面积就是多少？5/2。那你们自己去算，好吧？所以题目要求什么？题目要求三角形 ADP 比上三角形 ABC 的话，那就是3，那除以这个3加2加2/5，你们自己算，算出来就是答案。现在自己做哦。我建议先不让你们做练习，好不好？我把整个3C 教完，有时间再让你们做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像本来这一题应该要做一下练习的，但是先不要。然后等一下下一题哦，34，我找一个同学来上面做，34超简单的哈。你算5/6，15/6，所以就是5/2，约分。5/2，哎，你们做34好不好？34很简单，画图而已哦。画一下图，然后再假设 T 倍，然后那个什么，那个系数相加等于1，然后答案就出来了。我教那个要考到3之1的啦，好不好？来上面做好不好？像你们应该没有考到3之1吧？我们2至3都考1半，那只有考1半。就是我们来那没有考就不用考。没有，那我们应该考什么切线那些？就是直线圆那个不考，那是考圆我们的。这考前面要带公式。圆的那一个，好爽哦。然后要3之1。3之1要考。对啊。你说你们跟那个成功高中好像哦，那你来上面做吧。34题。对。但我好像说不会考3之1。屁话啊！这一看就知道在疯我。你们跟那个。我把笔放在我旁边，我怎么好意思？不要，不用那个。不要拿笔。为什么？黑太黑，等下白板会脏脏的。但我黑心。是哦，那没差了。没用。那等下白板要擦干净一点。那还是用那个好。我还要加水，我蓝笔快没水。我忽然想到蓝笔快没水。AP。下面那一
题，好，范例34，你们要先画图哦。它的图我上礼拜有教过你们怎么画咯，哦。我们上礼拜有画过一题跟这个图很像的哦，是吧？那如果你图都画不出来，这一题大概就不用做。那我们反。先画那个什么 AP 向量会等于4倍的 AB 加3倍的 AC， 先把那个图画出来。我们上礼拜有画过。有吗？有。OK， 哦 OK， 然后 A 那种 A B， 这里是 A B， 然后4倍，然后 A C 画起来，3倍哦。A P 是哪一个？等一下，你们看他图哦，图画出来了哦，所以这个就是 P 点 ，OK。然后他说 A P 会交 B C 于多少？猪吗？所以这个叫猪。图形就长这样子，你们自己画。不会了，这是 OK 的，这样 OK 的。赶快自己算看吧。然后也是在考那个，你可以假设来玩题哈。假设 A 猪向量是 T 倍的 AP 向量哈。这个也要啊？有没有？就是 A 猪 P 是3.5 T 倍的 AP。哎 ，T 倍，你写一下 A 猪会等于 T 倍的。然后用这个。对吧？没有，用那个条件。T 倍 AP。然后把 AP 向量的条件套进去。然后再玩那个什么3点共线，然后系数相加等于1，然后答案就出来了。OK 啊，然后就写出发点都一样，这个写 A 出啊，这个写 A 出，写 A 出，然后现在是出发点都一样，然后猪 B C 3个点会怎样？所以系数相加等于多少？4T 加3T。那所以 T 又等于多少7分之1。对，然后带回去答案就出来了，非常简单了哈。对，带到这里就拿。好吧，回去。那图 OK 啊 ，OK 吧，图就长这样子，画了已经 OK 了，没有很漂亮，但是已经 OK 了。然后题目 A 猪 P 3点共线错，可以设 A 猪向量是 T 倍的 AP 向量，然后把这个什么用4倍的 AB 加3倍的 AC 这个套进去，然后接下来猪 B C 3点共线，所以系数相加会等于1，所以 T 就1/7，带回去啊，这里才有 A 猪，好吧？帮它涂一下，这里要写 A 猪等于。等一下那个35我教哦，但是37要给那个前面来上面做。我觉得35、37这应该办法也是一题的扣打，好，一题的扣打。35跟37的解法一模一样。那这个
第一个叫我，把这个单元，把这个单元放进去，系数在哪里？有点，没贡献了，把 B 除 C 3点贡献，再到这边，对啊，来看那个35，然后很重要的题目哦。然后我们等一下那个答案题，你们赶快做35哦。35，如果你们学校有教那个什么西瓦跟孟氏就很快啊，但是我西瓦跟孟氏现在学校应该都没有教了，所以我就用那种笨方法做。那笨方法就是什么？就是3点贡献系数3加等于1的离过哈。西瓦跟孟氏这一题，如果学校有教什么西瓦跟孟氏这一题就很快，但我不教哦，如果你有兴趣哦。那我先画图哦，好。然后这一题啊，你们要准备2种颜色，好吧？你可以用蓝笔跟红笔，要准备2种颜色，好。你只要第1小题算出来了，第2小题、第3小题、第4小题就全部都算出来，所以第1小题最重要哦。那最常考的也是第1小题。来啊，抬头看看白板吧。你要准备2个颜色哦，因为这一题我怕你回去看不懂哦，所以我们画漂亮一点哦，用2种颜色来表示。那首先看下白板吧。题目要求 A P 向量，那你们自己帮我看一下，跟 P 点扯上3点贡献的有哪2个？好，你们自己想想看，跟 P 点扯上3点贡献的有什么？这是第一个 P 出什么 C 3点贡献，那还有嘞，P 什么 ？PB， 所以你们用蓝笔跟红笔画，啊，我用红笔跟绿笔画，好吧？先帮我把它标一下。跟 P 点牵扯到3点贡献的就是这2组，然后我们抓这2组来列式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所以赶快先画图哦。然后你要画到自己回去看得懂，因为这种题目有点难度哦，稍微有点难度。